在操作我们的 neck finishing， 我们的领口调整之前呢，要准备一些工具。那首先呢是比较小的针号，那这个针号要小多少哦？我们的织图上面是用4mm，那是相对于 body 是5的时候啊，所以就是小了1mm。那课程示范是用4.5嘛，所以这边呢我就改成用3.75。那如果你用3.5的话也可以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小一点的针号。好，然后是线材。那这边线材除了原来 body 的线材之外，各位可以看到我又另外准备了一些不太一样的线材哦。那这个是我在做前一件的时候得到的灵感，就是在领口的地方用一个不一样颜色，甚至于是不一样材质的线来滚边，这样做一道哦。然后袖孔也有，我觉得这样效果蛮好的。那这样子做对我来说还有一个有趣的地方，就是即使今天你是用跟别人一模一样的线材，那也会因为这道滚边哦，而把这件毛衣变成是你自己的版本哦。因为主体线材一样，几率蛮大的，但是如果滚边还要搭配到一模一样的话呢，可能就比较少一点哦。所以第二件呢，我也想要做一样的变化，在边缘的地方呢稍微滚一道边。那第一件用的滚边线材呢，是极简生活的这个圈圈线，它的成分有丝，所以它会稍微有点亮亮的。那我当初是看了很喜欢，然后就买了。可是其实我好像不知道要怎么单用这个线材做一整件的毛衣。那后来我发现它来做一些滚边的装饰呢，其实蛮好看的。那第二件的话，如果还是用这个白色，我会觉得它有点太突兀，好像太明显了。所以我找了一下我手边的线材哦，我有一卷很类似的，也是圈圈线，这是跟 Tomo 买的。那它是手染线，所以它是有一点这种桃红，然后有一种浅浅的荧光色的感觉吧。我当初买的这个线它是一组的哦，它有一个 bubble 样，它叫它是泡泡线。那这种线材也可以叫做 boucle 样，那个是法文，就是卷曲的卷卷的意思。那中文其实都可以叫做圈圈线了，就是这种好像有点不规则皱皱的感觉。好，那这组线当初买的时候是这样2个一组的，所以它是要让你搭配在一起。那我有尝试把这2个线材放在一起织，就是毛海跟这个圈圈线，它织起来效果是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原则上我另外准备了一个不同颜色的线材，那想要在边缘的倒数第2圈吧，来做一个滚边。好，那这是线材的地方。那工具的话呢，除了棒针之外要请各位准备 marker 要准备2个。那其中应该是3个了，其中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是 BOR Beginning of Round Marker， 因为我们要开始圈织领口了。那第3个呢，要请你准备这种 removable marker， 可以移除的，也就是所谓别针式的。因为呢，我们会在 V 领的中心减针，所以我们需要一个可以移动的记号圈来表示 V 领的中心。OK， 这是做 V 领的工具跟线材。